求小主与奴婢伺候您更衣。出去。都还在。言儿的东西，任何一点你都休想抢走！娘亲，娘亲开门啊！娘亲，娘亲，娘亲开门啊！娘亲，这东宫虽大，但没有你的落脚之地。没想到，真是亲生的。当时说的这个灾星又回来了。别怕，还愣着干什么？还不快去换衣服！我费尽心思的讨好这群血脉之妻，最终却被生生折磨致死，死无全尸。上天恩赐，让我得以重活一世。这一次，我绝对不会重蹈覆辙。你为何不更衣？这皇家的颜面，岂是有你能折辱的？这衣裳太大了，穿不了。夕颜的衣裳哪里是你能碰的？当初我若是只生夕颜一个，也不会难产坏了身子。这么多年缠绵病榻，你就是个灾星。是啊，对呀。父皇，儿臣并非无情，只是这孩子的命格与东宫相克，万万不能搬入东宫。皇祖父，宋世欢流落在外10几年，身上是否染有恶习，尚未可知。不如就养在皇觉寺里，最是可靠。此言有理。皇觉寺，那是犯了错的皇室之人被关押的地方。这孩子，他犯了什么错？你怎么不开口为自己说几句？我不想搬进东宫。什么？君子不夺人所爱，不强人所难。我不想损了东宫的运道。你读过书？我何止是读过书，哼！上辈子我替宋延征写了多少策论，替宋希言写了多少文章，只怕太子和太子妃都不敢细数。可上辈子，他们却让我掩饰锋芒，不准我暴露文采。不过，以前没饭吃的时候，就会爬上私塾的院墙，偷听夫子授课，听得入迷了，就忘记饿了。好孩子，你这几年在外面受苦了，来，到皇祖父这儿来。皇祖父，孙女这些年流落在外，未能承欢膝下，心中实在愧疚，请皇祖父宽恕孙女不孝之罪。太子和太子妃对这孩子恶语相向，他的眼里却未有丝毫仇恨，明显是个至纯至善的好孩子。此子相称，不愧是朕的孙女。是皇家亏欠了你，你想要什么，朕都可以答应你。孙女，请皇祖父应允，我想换个父亲。什么？你想换个父亲？父皇，此子目无尊长，万万留不得呀！当年儿媳分娩之时，他被贼人掳走，
儿媳日日以泪洗面，缠绵病榻多年，如今她回来了，却要换个父亲，儿媳不如一头撞死算了。姐姐，你方才的话也太伤母妃的心了。太子妃娘娘，我若入东宫，您可愿意？想来太子妃娘娘是不愿的，可我就该去那皇觉寺吗？太子妃娘娘，今日是我第一次见到您，我穿的破烂，是因为我没有银子买衣裳；我面黄肌瘦，是因为我一日三餐从未吃饱过。可纵使如此，我从不曾怨恨，也从不曾走歪路，做恶事。努力的去读书识字，难道就因为我身上流着您和太子的血，就该被送到那个关押犯人的地方吗？如此看来事有蹊跷，先看看吧。今日我便要殿前问母，我要让所有人知道，被东宫焰火不是我宋世欢的错，错的是他们。姐姐，你不许欺负我母妃，母妃，我害怕。怪就怪你命不好，你运势与东宫相冲，你我之间更是没有母女情缘。皇祖父，孙女从不认命，若是认命的话，早死不知多少回了。太子妃，明明是你们亏欠这孩子，为何还要重伤他？你这些话，朕听了都心寒。父皇，这孩子确实不利于太子，你别忘了，这孩子也是朕的血脉。父皇息怒，儿臣知错了，儿臣这就命人在东宫给他收拾出一个院子。哼，朕可不敢把他再交给你了。这是朕的4子齐王，府上有一嫡女。这是朕的3子楚王，府中有一嫡子一嫡女。还有这个，这是朕的长子秦王，尚未娶妻。这京口预言，你且从中选一个，过继到府上。皇祖父，孙女选他。什么？什么？我选他。秦王宋玉，皇上和元后徐氏的嫡长子。元后生下宋玉不到2年，便在一次动乱中替元佑帝挡剑身亡。而后，他的妹妹续嫁给元佑帝，还生下了太子宋元。秦王和太子在上一世的水火不容，而他就是我要选的人。你在说什么？你要认秦王为父亲？是。哼，真是可笑。王兄虽是父皇的长子，却目无尊长，言行狂悖，不学无术。太子，你什么意思？本王如今膝下无子，刚好，你不喜欢他，那就把他让给本王，不是两全其美吗？再说了，本王作为哥哥，帮你这个弟弟擦擦屁股，那也是应该的。父王，你说是不是？你真的要选秦王？皇祖父，孙女确定。好吧，从今日起，你被封为福安郡主，就是秦王府的嫡长女了。多谢皇祖父。太子、秦王，跟我来，朕有几句话要交代你们。宋世欢，你可知秦王在外的名声？整日沾花惹草，斗鸡斗猴，京中勋贵人家没有一个愿意把自己的女儿嫁进秦王府。你倒是自作聪明，反而把自己推向深渊。不劳皇孙殿下费心了。比起皇觉寺，我现在已是十分满足。哼，你比起夕颜真是差远了。大哥，你又随便拿我和其他人比。夕颜，是大哥错了，无人能跟我们夕颜相比。当年母妃怀胎的时候，可是找大师批过命。你呀，是我们东宫的福星，不像某些人，就是灾星。
夕颜从出生起便睡在我身旁，殿下只要一回到东宫，便立刻来瞧夕颜。他的哥哥更是给他准备了2个院子的奇珍异宝。妍儿啊，3岁识字，5岁便能熟练的背诗，琴棋书画样样精通。京中贵妇提到夕颜，无一不交口称赞。太子妃娘娘，教女有方。不过，太子妃娘娘方才不是说我被掳走后，你日日以泪洗面，缠绵病榻吗？如今看来，并非因为我，怕是因为教导女儿过度劳累所致。你牙尖嘴利的东西！看来秦王日后是要好好管教管教你了。谁又在念叨本王啊？本王的孩子自然是天底下极尊贵之人，要吃有吃，要穿有穿，要靠山有靠山，何须看人脸色？自然也没有管教一说嘛。二弟，你说是不是？面对东宫，分毫必争，此爹可教。回府。那个孽障，竟然敢这么下我的面子，他怎么不死在外面？秦王恶名在外多年，怎么可能真心对他好？等他到了秦王府，指不定被怎么蹉跎呢。父王等着瞧便是。妍儿说的没错，他的苦日子还在后头呢。哎，来看看。哎呦，王府里到处都是酒桶，书房外杂草丛生，给我看看。哎呦，你这个枪好看啊！嚯，戏班子更是隔三差五的来唱一场。我这个爹，给王爷我讲，当真担得起纨绔之名。都给王爷说。阿欢啊，这里啊就是账房了。不过，你小小年纪看王府的账目做什么？哎呀，你放心，你父王我有的是钱，不会亏待你的。随便翻一本就亏空巨多，他难道一点都没察觉吗？唉，这爹真叫人操心啊！乖女儿，那你先看，本王先出府一趟啊。哎，等一下，怎么了？父王是要去斗蛐蛐还是斗鸡啊？这个你是怎么知道的？女儿刚来府上，只想父王多陪陪女儿。难道女儿还没有蛐蛐重要吗？哎呦，阿欢，怎么可能呢？斗蛐蛐哪有你重要啊？你比这蛐蛐重要千百倍。真的吗？本王从来不讲虚言。可昨日我想看父王养的蛐蛐，嬷嬷拦着我说您有令，不许任何人碰。我在父王心里定是比不过蛐蛐的。怎么会呢？蛐蛐算什么？你最重要。来人，把这些蛐蛐全都给本王送出府去。不止蛐蛐，还有斗鸡，还有那些酒。我的娘啊，阎王爹卯啊！这小祖宗怎么说的全是本王最爱的东西啊！我知道，这几日父王没有来看我，都是因为那些东西。太子和太子妃都不喜欢我。父王，你是不是也不喜欢我？我就是个没人喜欢的孩子。阿欢本来就不得亲爹娘的喜欢，又在外吃了多年苦，如今成了我女儿，我却为了自己的玩乐忽略了她，我真该死啊！阿欢，怎么会呢？你最重要了。来人，给本王把府上那些大公鸡都给宰了，中午给郡主炖汤喝，给郡主补补身子啊！还有那些酒，也都全都给我搬出王府。王爷，之前皇上多番训斥您，
您也不肯舍弃这些玩乐呀，如今当真要吩咐厨房炖鸡？对，那些东西，哪有阿欢这样？本王的阿欢哪都好，就是太爱黏着本王了。这以后可怎么办呢？总不能我走哪就把阿欢给带上吧？迎春楼、流云亭、文姬坊这些本王常去的地方，不行，阿欢可不能去。我就这么一个女儿，可不能被带坏了。以后我也不去了。让秦王舍弃恶习，这是第一步。这府里可有不少东宫的眼线，不知太子和继后得知今日的事，是否能坐得住？阿欢，快吃。王爷，皇后娘娘请您和郡主即刻进宫用膳。这么快，他们就等不及了。今天就是天王老子来了，本王和阿欢也要把这鸡给吃了。阿欢，慢慢吃啊。父王，你也多吃一点啊。父王，皇祖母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跟皇祖父一样和蔼？你皇祖父可一点都不和蔼，本王平时可没少挨打挨骂。至于你皇祖母，算了，你是他亲孙女，他应当会喜欢你。看父王的样子，元后去世之后，继后定是没少蹉跎的。来，请他来宫里用膳，还要求着他不成？让一桌子人等他这么久。皇上请息怒，秦王可能是有要事在身，耽误了时辰。哼，他有什么要事？这个混账整日在外边鬼混，早晚把皇宫的名声给败光了。老头子又是这些话，听得我耳朵都要生茧了。哎。秦王到！父王，你有什么气冲我来啊？吓唬孩子做什么？阿欢，刚才是皇祖父手滑，别害怕啊。这就是阿欢啊！快到皇祖母身边来。乖孩子，前几日的事情，皇祖母已经听说了。本宫把太子太子妃都训斥了一顿，你是他们嫡亲的血脉，他们怎么会不喜欢你呢？母后，这话可是说错了。阿欢如今是本王的孩子，跟东宫可没有什么关系。这打断了骨头还连着筋呢，难不成要生生的断了情分？本身也没有什么情理可言啊。放肆！大家等你用膳等了这么久，你还理直气壮了？我又不是。皇祖父，是阿欢错了。父王为了哄阿欢，把府里的大公鸡给炖了。方才父王就是在陪阿欢吃大公鸡，宫里派人去时，公鸡都炖好了。阿欢想吃，所以我们就来晚了。什么？秦王府的几只大公鸡居然给炖了？阿欢，皇祖父没听错吧？成天就知道摆弄这些，成何体统？就是父王经常带着出府的大公鸡，全都炖汤了。还有蛐蛐，父王也全都扔了。还有酒，阿欢不喜欢，父王全都扔出去了。皇祖父，阿欢是不是太任性了？不任性，不任性！你父王以前玩的那些玩意儿，让朕生气了好几天。阿欢，你做的是对的啊！来人，把秦王府没吃完的大公鸡拿来热热，朕也要吃。怎么会这样？秦王不仅没虐待他，还对他这么好。
嘿，来，义兄善啊！皇祖母，只怕皇祖父要对秦王改观了。绝不能让他们父子关系缓和。皇上，自从秦王有了阿欢以后，倒是有几分像爹的样子了。若是当年秦王也能早早成婚生子，也不至于荒废了这么久。我也奇怪，怎么有的人做了错事不心虚，反而还能够把这些阿杂事再提出来？混账！现在都敢指着你母后鼻子骂了。从玉，你眼里还有没有朕这个父皇？我说了有错吗？当初要不是他从中作梗，皇上，不要打秦王，臣妾错了，臣妾以后不说便是。皇后，不必替他求情。我大齐向来以孝治天下，朕怎么养了你这么一个大逆不孝的东西？皇祖母，大伯，你太过分了，怎么能这样对皇祖母？皇兄，你这以下犯上是大不敬了。我根本就没有用力气。够了，分明你这混账！你要气死朕吗？好，我宋玉就是一个忤逆不孝之人，行了吗？来人，把秦王拉出去，打20大板。看来栽赃嫁祸这一套，他们没少用在父王身上。我让人特地打了重戏，要是秦王往后变成了残废，宋时欢就更别想跟我比了。早说过，我会为你那天选了秦王而后悔的。瞎傻了才好呢，他变成个傻子，而秦王本来就是个傻子，刚好碰上一对父女。宋时欢，你亲自选的爹，如今正在被挨打，恐怕就要被打死在这里。而皇祖父在屋里陪着皇祖母，我父王和母妃也陪侍在侧，这就是你与我的差距。这太监下了死手，照这样下去，宋玉肯定会被打断腿。虎毒不食子，皇上不会这么狠心，这一定是你指使的。挺聪明的呀，不过聪明有什么用呢？皇祖父根本不在意他的死活，更不相信他，哪怕他说打得太重了，在皇祖父眼里，他只是个纨绔，甚至会说他整日吃喝玩乐，不思进取，身体抱恙，连这点苦都吃不了，故意博无用的同情。不行，我得想想办法。什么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现在就是，给我再重点儿！不好，打在宋玉身上，皇祖父不信；到我身上，皇祖父一定会信。上消消气，秦王本来就纨绔，不争气。朕原本以为他能变好一些，现在看来是朕眼瞎了。阿欢，什么声音？皇上，您吃点菜，外面的事儿您不用担心。阿欢出了什么事儿了？皇上！啊！好疼！阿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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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替我挨了一板子，快点给他叫御医。传朕旨意，叫梅太医。是。你们几个还那么愣着干什么？把人给我抬进去！糟了，千万不能让皇祖父知道，是我暗中让人下了死手。回皇上，君主受了很严重的伤，需要好好调理。怎么会这样？他不就是替秦王挨了一板子吗？秦王殿下受的伤更严重，幸亏他底子好，这才没有晕过去。若是再挨2板子，
怕是他的腿都断了。说什么？下去吧。臣告退。朕说要罚亲王，朕没说过让你下死手。你好大的胆子，敢这么对付朕的儿子和孙女！皇上饶命，是奴才一时失手。皇后，这个太监是你宫里人吧？皇上，臣妾不知道秦王和阿欢伤得这么重，臣妾是冤枉的。既然皇后不会管教自己宫里人，那朕替你管。皇上明鉴，秦王是姐姐唯一的血脉，臣妾把他看得比灵儿还重。皇上若是不信，臣妾可以当着姐姐的灵位发誓。来人，把这太监拉出去杖毙！郡主，救救奴才！明明是你！我什么我？做错事情，皇祖父惩罚你，你若狡辩，罪加一等。快把他给我拖出去！别吵了皇祖父的耳朵。当着你皇祖父的面耍小聪明，如今你真是胆大包天呢！皇祖母息怒，孩儿本以为就算板子打得再重，以秦王的性子也只会强忍。若不是有个宋时欢，等皇祖父知道板子轻重的时候，也已经晚了。是啊，母后，差一点秦王就能断腿了，都是被宋时欢那个孽障给毁了。难道你看不出来你父皇很喜欢他？一个孩子罢了，养在东宫便是。如今好了，白白送给宋玉一个孩子。还有，当年本宫设计宋玉私会心儿的事儿，一旦被你父皇知道，不只是我的皇后之位，连带你的太子之位都保不住。阿欢怎么样了？回皇上，郡主已经醒了，但郡主本就比寻常孩子瘦小，那一仗又打到了他的脊背上。臣建议把郡主养在紫宸殿至少1个月，从这里到秦王府一路颠簸，郡主的身子怕是承受不住啊。这好说，让他住下便是了。这宫里所有的药材都可以给阿欢用，阿欢就交给你了。臣领旨。走，我们去看看。阿欢，疼不疼？本王去给你念话本子，给你转移注意力啊！父王，我没事儿，你快去疗伤吧。你这还叫没事？宋时欢，你知不知道，那个板子，但凡再重那么一点，你这辈子就走不了路了。你说你一个孩子，替本王挨什么板子？皇祖父来了，正好，有些话也该说给他听了。那个人使劲挥板子，我害怕吗？以后你就知道了。只要有你皇祖母在，本王挨的打那是数都数不过来，说不定本王哪天就被打死了。父王，你没有用力推皇祖母，对不对？你为什么不跟皇祖父解释？这样就不会被挨板子。那本王解释了，有人会相信吗？父王说的我都相信。我希望父王向我解释，你要是推了皇祖母，你就是坏人。阿欢不希望你是坏人。本王向你保证，绝对没有用力推你皇祖母。那本王推他，是因为不想你皇祖母横在本王和你皇祖父之间。那你之前说皇祖母陷害你的事情是骗人的吗？那当然不是，本王当年确实就是被你皇祖母算计的。我就知道，父王是天底下最好的父王。只这样哪里够？我还要再给季后一个大礼。父王，你说皇祖母是你的娘亲，她为何如此待你？她才不是本王的娘亲呢。本王的母后在很多年前就去世了。本王现在对于你皇祖母来说，那就是眼中钉，肉中刺。怪不得，若是父王的母亲还在，肯定会心疼父王的。
就像阿欢愿意替父王挨板子。你还敢提挨板子的手？下不为例。母亲，皇后要是真的关心亲王，怎么会眼睁睁地看着他挨板子？还有那俩太监，如果没有主子的授意，怎么敢对一个王爷下那么重的手？叫太子来见朕。儿臣拜见父皇。你打开看看，你干的好事。请父皇明鉴，儿臣绝无结党营私之心。那日之所以宴请宾客，是因为夕颜说牡丹花开得好，所以想请他们去瞧一瞧。就因为你女儿一句话，大费周折宴请数十个朝臣和宾客到京郊的别院赏花，你把朕当成什么了？这些事情平日里父皇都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的，怎么今日突然发火了？来人，把太子拉下去，狠狠地打！父皇，父皇，父皇，请父皇明鉴！父皇，别打了，皇上息怒，打不得呀！朕打自己的儿子，为何打不得？皇上，太子是一国储君，若是打坏了，会动摇国本的。动摇国本？朕今日才知，皇后对秦王和对太子的态度就是这么不同。当年的事情，朕也得再好好查查。母后，那个孩子已经被记在秦王名下了。糊涂！你们当真以为灵儿挨的板子是因为他结党营私？莫非皇祖父是心里有气，想替大伯和宋时欢出气？皇上也是从苦日子过来的，自然对他是十分怜惜。但有的时候，这么一丁点怜惜，就是千差万别。儿媳明白，可是秦王对他极好，他未必愿意再回头。他是你身上掉下来的肉，你只需要拿出对夕颜一半好就够了。才几日，宋玉就好像变了个人，把那些阿杂之物都给丢了。无论如何，这个孩子都不能留在秦王府。是，儿媳明白了。哎呀，父王，阿欢，你居然不喜欢看画本子，而喜欢看史书？父王，皇祖父说过，读史书能明理。我以前在外面都看不到这些书，不过有些地方我看不懂。父王，这一处是什么意思啊？真要了命了！我打小就不爱去书房，怎么会知道是什么意思？书到用时方恨少啊！这个，这个嘛，父王怕说错了，要么父王给你找个夫子。姐姐有什么问题问母妃便是。母妃可是当年京城出了名的才女，姐姐不必另请夫子。你身子怎么样了？陛下让我给你准备了千年人参补补身子。他们突然对我示好，事出反常必有妖。你要是愿意，可以跟我去东宫住，有什么不会的，我亲自教你。太子妃娘娘，就不劳烦你，我有什么不懂的地方，父王可以教我，是不是父王？那当然，不就是史书吗？我也懂啊。阿欢，父王去给你热杯牛乳，等着啊。父王，父王，我要向你请教史书上的问题，10万火急啊！你脑子坏了吧？你从小一看书就头疼，居然来问这史书？哎呀，你快点吧，再不快点，我闺女就要被人抢走了。你明白了吧？这一段的意思
就是这样了，听懂了吗？听明白了。父王，你可真厉害。你父王我上知天文，下知地理，何必劳烦一个外人呢？阿弟妹，赶紧回去吧。既然如此，阿欢，我跟你妹妹明日再来。切！我父王，他们明日还会再来。如果我再有不懂的地方，你也会跟我解释的吧？这个当然嘛，装大了。又是哪里不懂？好难，好难，好难！父皇，你还是给我找个通晓史书的夫子吧。从明天起，我要好好学习。臣沈明文参拜皇上，参拜秦王殿下。沈大人，在明日天亮之前，务必给本王讲清楚这几页的内容。皇上，秦王这是时间很紧张，时间太紧张了，赶紧过来！这是。这是。富国多粟生于农，故先王贵之。民事农则田耕，田耕则粟多，粟多则国富也。此乃农夫中岁之作。秦王之事，不要传出半点风声。是。这混账难不成真的因为阿欢转了性子？看来真得去对着先祖的牌位拜一拜。殿下，怎么样？他答应回东宫了吗？父王，姐姐好像不喜欢我们，一直不搭理母妃，我们被大伯赶出来了。什么？宋玉他竟然敢！殿下，孤阳面见父皇，为你们讨回公道。殿下莫要扯到伤口。那孩子因为那日事情和我们有了间隙，明天我再去找他。宋世欢这个孽障果然是个野丫头，比不上咱们西颜。他要是这么不识好歹，就没必要挽留他了。要不然我们想个法子，让皇祖父彻底厌弃他。很伤心，没有钱。这段典故就是如此了，你听明白了吗？父王讲得特别的好。没想到父王记性这么好，在读书上面很有天赋，好像真的可以望父成龙喽。王爷、郡主，皇上请你们去正殿。没看到本王正在教女儿念书呢。找本王什么事？奴才也不知，应当是着急的事情。皇后娘娘还有太子妃娘娘都来了，还有程夫人。常夫人是太子妃的大嫂，也是京城有名的大善人，但眼下她恐怕来者不善。见过皇祖父、皇祖母。不知父王叫我们来有何事？阿欢，朕有件事情想问问。常夫人今日进宫说，宫外传来狒狒娘娘，你在宫外偷盗行窃，欺凌弱小，不知道是真还是假。胡说八道！阿欢怎么可能做这种事？本宫自然是相信阿欢，如今谣言四起，还得想个法子保下阿欢的名声。要是有人敢胡说八道，本王直接大刑伺候。大伯，无风不起浪。姐姐在外多年，我们都不知道她做了什么，说不定她就是犯了那些错事呢，不然别人干嘛指责她呀？没错，明明就是她有错，她又百般纵容，对他人用刑，传出去岂不是我们皇家仗势欺人，欺压百姓？你们什么意思？有人污蔑阿欢，还不许本王主持公道啊！你们简直……父王，就秦王这个一点就炸的性子，定会惹恼皇上，到时候皇上只会对他们父女都感到厌恶。
然此事与我有关，不如让我说几句吧。好，阿欢你说。怎么回事？秦王怎么这么轻易就被这个丫头给安抚了？皇祖父，孙女有一事不明，我被人泼了脏水，为何不是坏人拿出证据，而是让我自证呢？我父王说的对，你应该先把那些坏人都抓起来，若是拿得出证据，孙女认罚；若拿不出证据，该受罚的就应该是他们。皇上，臣夫有个提议，若是能找到跟阿欢相熟的人，亦或是夫子来作证，此事自然便能了结。若是阿欢遭人非议，常家也是心疼的。证人已经准备好了，待会儿将证人带上来，定叫宋世欢百口莫辩。常夫人说的不错，不如常夫人，可是我没有相熟之人啊。至于夫子，我也是偷偷的去听他授课，他连我长什么样子都不知道。什么？什么？阿欢，人怎么可能没有相熟之人呢？你莫要说谎！难道你这段时间都是独自一人，没人可靠吗？阿奶把我养到7岁便去世了。那他的子女又或是他的街坊邻居，也定然和郡主相处啊。要是找到他们，便能证明自己的清白。你为何执着于让本郡主自证清白？郡主，你看似处处为我着想，实则一直逼我自证清白。若是那些所谓的相熟之人同样污蔑我岂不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你到底是在帮我，还是在害我？你，郡主，臣妇绝无害您之心啊！皇上，还请您明察。常舅母可是京中有名的大善人，姐姐，你怎能如此重伤她？阿欢，你还不知道，常氏确实善名远扬，你怕是误会他了。皇祖父，是孙女说话不周了。既然常夫人是善人，那不如就让她把那些造谣孙女的人抓起来，好好审问，还孙女一个清白。也好，常氏，你可愿意？我之前特地找了跟郡主走得近些的人，早早把这些人收买了，就等着把一盆污水扣在他头上。如今让我去找谣言的源头，岂不是引火上身？常夫人像是不情愿，怎么，你很为难吗？臣妇没有为难，臣妇愿意。皇祖父，孙女也不想让常夫人太过劳累，可是父王又伤重，你能不能派人帮帮常夫人？吴起在，你派2个人帮着常氏一起找，朕倒要看看谁在污蔑朕的孙女。是。皇祖父，不如先让姐姐回王府吧，这样至少告诉外面的人，皇家没有惩治姐姐。至少得让这个贱人离皇祖父远远的。不行，那梅老头都说了，阿欢不宜颠簸，万一要出了什么事，谁给本王陪女儿？是啊，谁陪朕一个孙女儿？不要在意外面那些闲言碎语。好了，你们都退去吧。是。夕颜，你没事吧？夕颜，妍儿，妍儿，妍儿，夕颜，你好些了吗？怎么会突然吐血了？我今日被那个宋世欢给气倒了，气急攻心。该死的宋世欢，敢这么欺负你，我定要他好看。现在皇上派人和常家一起肃清流言的源头，我担心会连累常家人。这不难解决。你有办法？母妃，您只需要告诉舅母，若是造谣之人因愧疚而服毒自尽，自然就有了交代。哥哥说的对，斩草除根。好，我现在就去告诉嫂子，照顾好妹妹。你说什么？郡主，
侍卫们找到散播谣言的那几人时，早就都没气了。探查后发现，他们早已服毒自尽。我以为能把常氏逼到了死胡同，至少能让皇祖父知晓谣言是常家散播的。没想到那些造谣之人竟然都死了。好一招釜底抽薪，是我轻敌了。哎呀，姐姐，这是怎么了？茶碗都打翻了。宋希言这么着急来看我的笑话，看来下手杀人的不是常家，而是他。我要是不高兴，反而碎了他的意。只是手滑而已。福运郡主来我这做什么？嬷嬷，沏茶。是。我今日来啊，是特意给你带了东西，里面是我的一些画作和诗句，让你欣赏欣赏。那我便收下了，多谢福运郡主。嬷嬷，先别着急收。父王在皇祖父那里。是。你去告诉父王，就说福运郡主来了一趟之后，我便吃不下饭，愁容满面。这些话务必得让皇祖父听到。是。宋希言既然送了我一份大礼，我当然要给他回礼了。阿欢，你这是怎么了？怎么不吃饭啊？是哪里不舒服吗？皇祖父，父王，我是不是很差劲啊？怎么可能？可是我不会画画，我也不会作诗。我知道福运郡主都是为了我好，所以才特意把她做的诗词作画拿过来给我欣赏。可我看到这些东西，我心里就很难过。这个宋希言肯定就是故意的。父王，福运郡主也是好心，是我自己不如她，没有她那样的天赋。这哪是什么天赋？吴奇，你让太子妃和希言过来，让希言好好说说他这几年是如何勤来捕捉的。是。父皇，你们来的正好。太子妃，你赶快说说，希言这几年为了写诗作画，是不是废寝忘食？皇祖父，我没有。父皇，言儿天生聪慧，其实根本不需要太过。朕明明记得你和太子时常说，希言每日天没亮就起来练习，这不是笨鸟先飞吗？难道你当时欺君？当然不是，言儿确实十分努力，才有了今天的才华。花儿，你看，听到了吗？孙女两只耳朵都听到了。郡主饶命！郡主饶命啊！皇祖父凭什么说本郡主是笨鸟先飞？阿春，你说本郡主笨吗？郡主是整个大齐最聪慧的郡主。说，连皇祖父都不觉得本郡主聪慧，你却这样觉得，竟敢忤逆皇祖父的意思。奴婢不敢，奴婢不敢啊！违逆圣意，来人，把这个宫女拖出去处置了。郡主饶命！郡主饶命啊！郡主，郡主饶命！郡主饶命啊！郡主。大哥，现在那个野丫头指不定多得意，指不定怎么笑话我呢。她居然反将了一军，倒是我们轻看她了。我要她变成小丑，就像宋玉一样，成为天下公认的草包。大哥，你一定会帮我的，对不对？那是自然，从小到大，大哥什么事情没应过你。明日他就该回秦王府了，秦王府可不比紫宸殿，到时候我们的机会多的是。大哥，我就知道你对我最好了。那是自然，当初母妃怀你的时候，可是找福源大师为你批过命。福源大师说，母妃这一胎能保东宫繁茂昌盛。大哥，
这话我都听了无数遍了。不管你听再多遍，大哥也要说。大师说，我们曾经亏欠过母妃肚子里的孩子，千百年一轮回，才等到了如今弥补的机会。你呀，是我们东宫的福星，不像某些人是灾星，他只配被你踩在脚下，永远不能翻身。你看这首诗写的怎么样？回皇上，此诗文采稚嫩，不忍一笑罢了。这是西园那个孩子的事，皇后和太子妃承认说有天赋，可朕实在没看出来。果然，沈清也这么说。臣以为远不如福安郡主的诗。哦，你才教了他几日，他就能做出好诗了？郡主过目不忘，触类旁通，在读书方面是颇有造诣呀。当真？好啊！老臣也没想到，郡主和秦王殿下都有如此的天赋。谁？朕没有听错，谁还有天赋？回皇上，是秦王殿下。哎呀，见鬼了！嘿，吴起，你把秦王和郡主都给我叫来。是。阿欢，朕听沈清说你在读书方面颇有天赋。你要是史书看完了，还想看别的什么书，尽管进宫跟皇祖父说。皇祖父不必担心，王府里也有书房，我看书房里的书就够了。如果再有不懂的地方，父王会给我讲明白的，是吧，父王？是吧？阿欢，你们俩今天就要离开宫里了，你有什么想要的，尽管跟皇祖父说。在宫里，东宫不好下手，但我即将回王府，他们定会暗中谋害我。孙女想要一个贴身婢女，最好既会武功又懂医术。哦，为什么要一个这样的婢女呢？懂武功就能教我习武，懂医术就能把我养得白白胖胖的。好，朕答应你。那就多谢皇祖父了。郡主该喝药了。迎春，帮我把药端过来。怎么了？可是这药有问题。郡主，这屋里的熏香味道太重，奴婢把药端去屋外闻闻。等等，嬷嬷，把熏香灭了。隔墙有耳，就在屋里闻。是。郡主，这药和之前的不同，多了一味迷醉，是能致幻的药。致幻？服下此药者会神志不清，行为举止如同疯子一般。曾有人误食此药，当众脱衣。大齐认为此药有伤风化，所以将其列为禁药。禁药？哼！我这才刚回府，就有人想把本郡主变成疯子。郡主，要不要让王爷把这件事情禀告给皇上，让皇上来查明真相？不了，父王是个炮仗脾气，还没等到查明真相，肯定会闹出乱子，反而对他不利。那郡主打算怎么做？如今我们势单力薄，如果要查的话，只怕一开始就会打草惊蛇。那我就趁此机会，把这满府吃里扒外的东西一并给除了。郡主慢些走，后院的花开得最好，老奴扶您去瞧瞧。郡主，暗处有人。哎呀，我的头好痛啊！哎呀，郡主，你没事吧？来人呐，快去禀告王爷！阿欢到底怎么了？本王要进宫去找梅太医。王爷，迎春已经替郡主诊过脉了，说是今日活动频繁所致，无大碍的。不行，本王不放心。
还是得要进宫一趟。王爷，若是去请梅太医，郡主的名声可就毁了。名声？哎呀，阿欢，你没事吧？你别吓父王啊！你，哎呀，阿欢，父王，嘘，父王，我没事儿。那这是怎么了？父王，我真的没事儿。你愿不愿意陪我演出戏啊？演戏？演什么戏？这府里的奴才太多了，我不喜欢那么多人，而且他们心坏。我想个法子把他们都赶走。你要是不喜欢那些奴才，父王直接把他们都赶出去。你装什么晕呢？直接下令，岂非让旁人觉得咱们秦王府无礼？你就那么不喜欢那些奴才？王爷容禀，您不在王府的时候，奴婢想给郡主的院子添些花都难上加难，郡主的吃食也过于简单。还有这种事？阿欢，你说怎么做？从现在开始，父王，你要让府里的下人都觉得你已经厌烦我了。父王怎么可能厌烦你呢？欲先使其灭亡，必先使其疯狂。把鱼儿放出去，大鱼才能上钩。行吧。阿欢到底是怎么回事？本王几次想要见他，而他却对本王避而不见。他心里还有没有本王这个父王？王爷恕罪，还请不要为难老奴。好了，不为难你个奴才，日后本王不再来了便是。哼！想不到父王的演技还真不错，都能去演话本子了。这几日府里的下人对咱们院是越发不上心了，送来的午膳都是凉的。昨日奴婢走在路上，还有个不长眼的想往奴婢身上撞，结果被奴婢一脚给踢飞了。踢得好！这府里的下人把自己捧得越高，马上就会摔得越惨。郡主，您之前说咱们府里很快就有客人来，是真的吗？算算日子，应该快了。其他人会以为父王对我失去了耐心，而下毒之人却会以为我是因为中毒不敢见父王，费尽心思来弄禁药，又怎么会忍得住不来看看自己的得意之作呢？郡主，东宫有人来了，快要到王府门口了。记住我跟你说的话。郡主放心，奴婢一定演一场好戏。求皇后娘娘、太子妃娘娘救救我家郡主吧！这是哪出？这是对呀，府里的奴才奴大欺主，我家郡主被欺负的连口热饭都吃不上。今日我特地请皇祖母一同前来，可不是来替宋时欢做主撑腰的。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秦王向来对阿欢很好的，怎么会纵容府里下人欺负他呢？王爷这几日不在府内，府里的下人就蹬鼻子上脸，不把郡主放在眼里。宋时欢人呢？郡主她病了，病了就好。看来我让人下的药奏效了。哎呀，会不会是因为姐姐生病了，脑子不清醒，才误以为下人欺负了她呀？要不这样，你让她出来当面说，皇祖母才好替她做主啊。怎么？莫非她变成了痴呆，盼出来丢人现眼？当然不是。既然不是，皇祖母亲临她都不出来迎驾，那就是对皇祖母不敬。我劝你赶紧让她出来迎驾，不然小心皇祖父治她个不孝之罪。哼，只要皇祖母和母妃看到宋时欢那份痴呆的样子，就会觉得他恶心，到时候连皇祖父和秦王都会疏远他，我就会让他在所有人面前抬不起头来。妹妹，为何如此诅咒我？我是哪里得罪你了吗？宋时欢，你怎么没事？宋时欢，你怎么会没事？怎么没事？我家郡主感染了风寒，让府里的下人去熬药，
谁知他们推三阻四，这才让他的身体变得虚弱。皇祖母，今日若不是您来了，我只怕是要被那些下人折磨得不成样子了。不可能，我分明让人给宋世欢下了禁药，让他变得痴傻失态，他怎么会只是感染风寒？什么感染风寒？我看你就是在装病。我怎么会装病呢？原来在妹妹眼里，我就是这样的人。若非不是，怎么你这些日子连大伯都避而不见？夕颜，糟了，说漏嘴了。夕颜，你是如何知道本王府中那么多事？哎呦，阿欢，你怎么那么虚弱？是身体不舒服吗？王爷，那些个刁奴趁你没在府上，都欺负郡主。若非今日皇后娘娘和太子妃娘娘撞见，郡主还不知要受多少委屈。这些狗奴才竟敢欺负阿欢，依本王看，就应该把他们全都赶出王府，永不录用。不可以！宋希言，刚才本王还忘了问你，你是如何知道阿欢对本王避而不见的？哦，你在本王的王府里安插了眼睛。我只是随口一提。原来妹妹也是不明真相，却宁愿相信那些刁民，也不愿相信我。看来妹妹果然不喜欢我。明明就是在装病。秦王府里下人失责，那便教训一顿便是，把他们赶出去不妥吧？哦，不是平日里总是在嘴上说疼爱阿欢，怎么能够容忍他被人这么欺负？难道你不是真心的？怎么会呢？皇祖母，还请您为阿欢做主，处置那些刁民。皇祖母，那便把这些下人打20板子，悉数发卖了吧。秦王，过几日我再让内务府派几个机灵的奴才送过来。这王府里只有我和父王2个人，用不到那么多奴才，而且我不习惯太多人伺候。这怎么行？妹妹好像很在意我们王府里的下人，怎么，你跟他们沾亲带故吗？对了，昨天我发现有人在我的药里下毒，该不会跟你有关系吧？当然不是我。不是最好，毕竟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向皇祖父说明此事。他要是追究下来，定不会放过那些有嫌疑的人。当心！终于把他们都送走了，而且府里的下人都是皇后下令处置的，以后外面不会诟病我们了。哎，对了，阿欢，你方才说下毒是怎么回事？我那是故意骗宋希言的，放心，没人给我下毒。那就好，要不然本王非得把整个东宫都给掀了。父王，过几日您去牙婆子那儿挑几个小厮吧，您出府的时候让他们跟着您，保护您的安全。也好，可要选些什么人呢？要我说呀，就选点机灵好看的，身子骨也要强壮的。为何要选好看呢？那花本子里的男角都是好看的，我也想看看。来人，给本王把王府里的那些画本子都烧了。若非你自作聪明，本宫又怎么会被那丫头利用，害得我们在秦王府失去了那么多眼线？母后，言儿她怎么了？她自作主张，非要给宋时欢用禁药，本想着让他变成一个傻子，偏偏成事不足，说不定给人家落下什么把柄。一旦让皇上知道了，他跟东宫摘得干净吗？言儿，你天生纯真善良，怎么会做出这种事来？母妃，我都是因为太在乎你，我怕他把你抢走，才会一时冲动。好孩子，母妃的眼里心里只会有你，下次可不能这样了啊！不知为何，本宫刚刚看到那孩子，觉得十分眼熟，似是像个什么人来着？像谁呢？
奴婢这1个多月以来替郡主您调理身体，您这身上总算是长肉了，五官也长开了，变得白皙了许多，现在是个妥妥的大美人了。你就不要打趣了。郡主，老奴替您更衣吧。好。嬷嬷，你怎么了？难怪，老奴总是觉得您越看越熟悉。今日方才发现，郡主，您的眉眼生得和元后极为相似。我怎么会长得像元后呢？是真的，像极了。之前是郡主太瘦了，皮肤暗淡了些，所以才看不出来。柳眉杏眼，还有嘴巴也像。如今还能记得元后长相的，能有几个人？除了老奴外，还有皇上、皇后娘娘和梅太医。元后在王爷2岁的时候就去了，所以王爷也不记得元后的模样。世人皆知，元后是为了救皇祖父而死的，是他心里的白月光。皇祖父总是训斥父王，背地里却很宠他。那酷似元后的我，难怪前世宋希言会毁了我的脸。嬷嬷，这件事我们且装作不知道。过2日就是宫里的赏花宴了，我可是相当期待皇后和皇祖父的反应。郡主，赏花宴准备穿哪件襦裙服？元后昔日喜欢什么颜色？元后娘娘喜欢红色。那今日我就穿红色。郡主荣华万千，今日定当惊艳所有人。走吧，该进宫了。谁说我迟到了？谁说我迟到了？宋时欢，短短1个月不见，他怎么变得这般明艳贵气？为何他的模样跟元后这般相像？见过皇祖母，因皇祖母设宴，孙女特意精心打扮了一番，这才没有过早的到。皇祖母不会怪罪吧？偏偏这孩子没有回东宫，去了秦王府。偏偏秦王就是嫡姐的孩子，难不成是嫡姐显灵了？皇祖母啊，没事，来了就好。皇祖母看起来脸色不太好，该不会是身体抱恙吧？本宫无事，只是看到你的模样，让本宫想到一个故人。故人？孙女能有这样的福气？你的确是个有福气的孩子。皇祖母这话可说错了。当年大师批命，分明说过我才是福星，姐姐她呀是灾星。希言，不得胡说。孙女没有胡说，姐姐若不是灾星，怎会一出生就被贼人掠走？可见啊，有些人的命数就是如此。阿欢，那边的花开了，去看看花吧。是。本宫竟然之前不知道，她原来是这般模样。皇祖母，她今日确实刻意打扮，比平日精致了些，可你也不用反应这么大吧？依我看，还是希言更胜一筹。你们懂什么？她的模样酷似元后。啊！你说什么？元后？皇祖父对元后感情至深，他若和元后相像，那岂不是更得宠了？他若是留在东宫便罢了，可如今是秦王的女儿，这些天因为宋时欢，秦王大有改邪归正的样子。他父女俩一旦得势，哪还有你父王和你们的位置？母后，那我们该怎么办？若是毁了他这张脸，
毁掉他这张脸，倒是个好办法。可是，在宫里不好贸然操作，免得闹大了，对我们都没好处。这有何难？姐姐如今也是花样年华，想来秦王考虑不周，没有给她准备什么胭脂水粉。而母妃作为姐姐的生母，考虑周到一些，送她一盒胭脂，也是合情合理的。还是夕颜聪明，我们只要在里面加一些会让肌肤腐烂的药水，无色无味，也查不出什么。一旦宋时欢使用，她就会肌肤腐烂，再也没有脸见人了。那就这么办吧。一旦让皇上知道她现在的容貌，就后患无穷。太子妃，这件事就交给你了。母后，我去不合适吧？我毕竟是她的生母。收起你那没用的仁慈！本宫今天就告诉你，一定要想办法除掉宋时欢，不然你今天所拥有的一切都是南柯一梦。母妃，如果姐姐再得宠，这宫中哪还有女儿的位置？您可别忘了，她是灾星，我才是福星，她所承受的一切都是她应承受的，这就是她的命。母妃，为了东宫，还请您动手吧。见过太子妃娘娘。你是本宫的女儿，不必对我如此生疏。太子妃娘娘说错了，我是秦王的女儿，名义上你是我的二叔母，礼不能废。你既然这个孩子冷心冷情，就别怪我狠心了。罢了，本宫不跟你小辈一般见识，今日见你是比往常长大不少。既然是大姑娘了，更要多多打扮才是。这盒胭脂价值不菲，色彩绚丽，特别适合你，就当做本宫送你的礼物。这怎么好意思呢？收下吧，好好用。一会儿还要见你的皇祖父和外客，若是妆容寡淡，可上不了台面。多用一些，方才好看。那我就多谢太子妃娘娘了。把这胭脂拿去好好查看一下。郡主，只是胭脂而已，应该没什么问题吧？而且太子妃娘娘毕竟是您的生母，岂会害您？就算她以前没有亲手害过我，却屡次纵容宋希言对我动手，更何况我顶着这张脸出现在皇后面前，皇后怎么会容得下我？是，奴婢这就查看。味道倒是没什么异样，颜色也是正常胭脂的颜色。以防万一，奴婢先在手臂上试用一下。怎么了？好疼啊！这怎么会忽然起了红疹，还十分刺痛？郡主，幸好您谨慎，这胭脂有问题。我从前以为虎毒不食子，可没想到这人心竟是这世上最可怕的东西。那这件事是否要告诉王爷或者皇上？直接把胭脂拿过去，他们肯定不会承认在里面加的东西是想毁我容貌的，说不定还会倒打一耙，说我栽赃诬陷。我就将计就计。哎呀，姐姐这是怎么了呀？出去了一趟，怎么戴上了面巾啊？我觉得今日太阳太大了，防晒一下吧。皇祖母，我觉得有些累了，可否先回王府？这怎么能行？皇祖母说了，我们已经到了上女学的年龄，皇祖母特意请了女学的院长前来评判你我二人的资质，也好给我们分班啊。这资质优越的呀，就可以上甲班；资质差的呢，就只能上最差的丙班了。你现在要走，是临阵脱逃，不敢跟我比吗？宋希言，你什么意思啊？阿欢常年在外流浪，好不容易回来，怎么跟你比所谓的资质？秦王，你误会了，这位严院长是女学负责的女官，贵族女子入学是惯例，考核评判是必要的，
说不定阿欢天资异禀，表现出众呢。是啊，秦王殿下，福安郡主是你的女儿，难道你要让她一辈子在王府不学无术吗？考评不难的，福安郡主不会，也是可以进入丙班的。只是什么？只是皇家子女还从未有谁能沦落到丙班的先例。如果福安郡主进入了丙班，恐怕会惹人笑话，让皇室蒙羞。你父王，不知严院长想考察我什么？今天的考题是琴技。我的琴技从小就有名师指点，父王和母妃多次夸赞过，连皇祖父都十分认可。宋时欢就是个野丫头，多半连琴都没碰过，再加上她这张烂脸，就等着颜面扫地吧。凭什么？我的阿欢若是比起文史诗词，未必输他呀。可若比琴技，阿欢也没学过。抱歉了，秦王殿下，女学的规矩不可破。难道要为了福安郡主一个人破例吗？比琴就比琴，无法。阿欢不能比啊！他们这摆明了就是欺负，就是要羞辱你啊！本王这就去禀明父皇。父王别担心，我以前在宫外的时候，在一家琴房打过零工，里面的琴师指点过我，我是会弹的。那也只是指点过你，你也没有正经学过呀。你是不知道，那宋希言光是教授琴技的老师就有4、5位，太子妃的琴技那也是响当当的，他可没少教宋希言，你比不过他的。父王别担心，大不了就输呗，我一个在外流浪多年的人，输了又不丢人。可我要是赢了，希言妹妹丢人要丢到外祖家了吧？装腔作势，就凭你还想赢我？福运郡主，开始吧。好，好。希言的琴技比起之前又精进了不少，不是我吹嘘啊，只怕是整个京城都找不到几个女子比她的琴技更优秀了。我要是某些人啊，就早点认输，免得一败涂地。好什么好？本王看也就一般般吧。大哥，你为了抬举宋时欢，也不用睁眼说瞎话吧？若说我言儿的琴技一般，那整个京城便没有人敢说自己会弹琴了。女学若能收入福运郡主这样的学生，真乃三生有幸啊！姐姐，轮到你了。你要是怕了呢，现在说还来得及，大不了我让严院长网开一面，给你个机会直接升入到丙班。就是传出去难听了一些。不劳妹妹操心了，我被分到哪个班，我自己说了算。阿欢，父王别担心。装腔作势。我有一个好提议，母后您讲。要是阿欢这孩子底子太差，不如让他去东宫住一段时间吧。凭什么？阿欢是本王的女儿，你们为什么一再的要把她从本王身边夺走呢？亲王，你先听本宫说，你虽然疼爱阿欢，可你5大3粗是个男人，府里又没有王妃照应，始终是太子妃最细心。太子妃的琴技你又不是不知道，你也不想阿欢无人教导，到了女学里惹人笑话吧？本王可以请人教他。最好的名师都在东宫，你为了一己私欲，强行把阿欢留在身边，这不是正道。亲王，你不觉得自己太自私了吗？皇祖母多虑了，我的琴技还不至于差到劳烦多位名师和太子妃娘娘。可笑，你有什么琴技啊？该不会连琴谱都不认识吧？这样吧，既然你夸口自己会弹琴，那不妨弹给我们听一听。光动嘴皮子有什么用？你要是弹得不行的话，又不来我们东宫学习，那可就是你自甘堕落。是啊，要是阿欢琴技太差，秦王若真心爱女，也不会放任不管吧？
他们分明是要将我父王架在火上烤。如果我谈得好，是不是就可以不进东宫了？自然，有皇祖母的这句话就行。那现在便开始吧。哼。姐姐，你这是做什么呀？是在玩过家家吗？我只是先热身而已，调一下琴音。好戏，现在开始。哼。怎么会？宋时欢小小年纪，竟然能弹出这么磅礴大气的琴声，他的功力分明远在夕颜之上。多年来，我聘请名师悉心培养夕颜，难道还比不过一个流落在外的宋时欢吗？我不相信。这琴声似曾相识，好像在哪里听过。怎么可能？这个废物居然真的会弹琴，还弹得这么好？难道之前他是在藏拙？哎呦，我的宝贝女儿，你还有多少惊喜是父王不知道的呀？皇上，这首曲子不是当年元后娘娘弹奏的《凤丽九天》吗？没错，这首曲子正是元后娘娘所作。知道这首曲子的人甚少，阿欢他怎么会知道？朕远远看着他的背影，竟觉得他跟元后有几分相似。皇后娘娘，这首曲子是元后娘娘当年亲手所谱写的《凤丽九天》。不可能，这只是像而已。她一个野丫头，怎么能弹出凤丽九天呢？不会的，你就是个野种，有什么资格和我比？更不可能弹得比我好。宋时欢，停下！你给我停下！皇上，凤凰，您看呐，凤凰现世了。阿芬，是你吗？是你在天显灵了吗？阿欢，你弹得太好了！本王没有想到你在外流浪那么久，却有如此高超的琴技，你简直就是本王的骄傲啊！父王喜欢就好。你为何会弹琴？我先前就说过，我在外流浪的时候，偶尔接受过琴店师傅的指点，所以是会的。仅凭指点就能弹出这个水平，这不可能！太子妃娘娘是在说我天赋异禀吗？那我就欣然接受了。上一世，我为了讨得太子妃的欢心，日日苦练琴技，她的目光却总在宋希言的身上，半点看不到我。现在我要名正言顺地站出来，再也不用活在宋希言的阴影之下了。母妃，好了，阿欢和希言的琴声，本宫看来都很动听。但话说回来，严院长才是最专业的，他们二人谁的技艺更胜一筹，还得由你做评判才是。回皇后娘娘，以小人看来，福运郡主琴技高绝，世间少有，是难得一遇的大才。世间少有。至于福安郡主嘛，福安郡主弹的看似有模有样，实则浮于表面，只是胡乱炫气，缺乏真情实感。与福运郡主相比，还是差了一大截。姐姐，你听到了吧？你的琴技还得多练练，暂时还拿不出手呢。看来延青院长是被母后收买了，才会帮着希言说话。可我听得出来，希言的琴技远不如宋时欢。既然胜负已分，那等一下，什么胜负已分啊？本王不服。
依本王看，你这个女学院长，就是名不符实，德不配位嘛。刚刚我们阿欢弹的琴声如此的动听感人，连凤凰都出现了，这可是10年难得一遇的奇观。这说明上苍都被感动了，而你却恶意针对我们阿欢，你是何居心？秦王殿下，你虽贵为秦王，也不能这么攻击我吧？您自己都不通才艺，有何能力评判好坏？小人弹琴多年，在京城颇有名声，难道我的评判还比不上您的吗？依本王看，就是你这个小人跟人串通一气来针对我的阿欢。我的阿欢要是进入了你的那个什么女学，不知道要被蹉跎成什么样子的。依本王看，这女学不学也罢。秦王殿下，你太放肆了！我们女学承办多年，声名远扬，岂容你这般诋毁？怪不得福安郡主在外名声不佳，原来是有其父必有其女。我们女学可容不下道德败坏的学生。女学院长真是好大的架子，连朕的孙女儿都敢驱赶。皇祖父，皇上，您今日不是公务繁忙，怎么有空来这儿了？哼，朕要是不来，怎么知道这里这么热闹？皇祖父，姐姐她技不如人，严院长只是如实点评，大伯就不服，恶言诋毁女学，这要是传出去啊，天下文人都要说我们皇家没有规矩。皇祖父，还请你好好说说大伯吧。福运郡主，你也知道父王是你大伯呀，你身为晚辈，哪里来的资格说长辈的不是？难道这就是你们东宫的规矩？你平儿说错什么了？你如此怪他？是秦王出言不逊，如果他今天不跟严院长道歉的话，这个事儿今天就没完。严院长，你觉得秦王应该向你道歉吗？小人哪敢与秦王计较？只是此事若是传扬出去，言官少不了要参秦王狂悖无礼，到时候秦王殿下可不要埋怨小人。你还觉得挺委屈的？皇上，你刚才说福安郡主技不如人，我看你是耳聋了。皇上，小人只是根据自己的专业评判，我这有何不妥？还请皇上明示。哼，你以为朕是刚刚才来，没有听到福安郡主和福运郡主的琴声吗？皇上，你是何时驾到的？在福运郡主弹奏之前，皇上就已经在不远处了，所以两位郡主的琴声，皇上听的是清清楚楚。你身为女学院长，连谁的琴技水平高低都分辨不出。刚才阿欢弹奏的时候，激昂澎湃，天地都为之动摇。这样的琴技，夕颜在苦练10年都未必弹得出。皇祖父，您怎么能这样偏袒宋时欢？这样你有失偏颇。好就好，不好就是不好。你要正视自己的缺点，方能进步。若一叶障目，怎能见到泰山？还有你，德不配位，这么喜欢徇私东宫，那就到东宫当一宫女吧。还不快滚下去！是。宋时欢，你害得我丢尽脸面，我也要让你没脸见人。皇祖父，孙女不服。有什么不服？一场琴而已，你输不起吗？为何姐姐弹琴的时候一直戴着面纱？莫非是面纱之下之人，根本就不是她？果然，宋希言，她按耐不住了。你少胡说八道了，这声音就是阿欢的声音，怎么可能不是她？这谁知道呢？如果真的是姐姐，为何她要一直戴着面纱，不敢以真面目示人？姐姐，你倒是把面纱摘下来，让大家看看啊！今日日头太晒了，我不想摘。哼，我看你就是心里有鬼吧。要么这弹琴之人根本就不是你，你所谓的赢我，根本就是弄虚作假；要么你就是得了什么不干不净的脏病，脸上遭了殃，不能见人。宋希言，你给我嘴巴放干净点，你别以为你是小辈，我就不敢揍你了啊！大伯，你激动什么？只要让姐姐摘了面纱，不就都清楚了吗？是啊，阿欢，
你就摘了面纱吧，免得你妹妹不服气呢。那我若是摘了，确认是本人，你可否为今日对我出言不逊道歉呢？行，我给你道歉行了吧？别磨叽了，赶紧摘了吧。赶紧摘了吧。不可能，你的脸怎么会没事？阿欢，你怎么会？皇祖父，孙女可是有不妥。你跟你皇祖母年轻的时候简直一模一样。皇祖母？不是她，朕是说，是朕的原配，朕的原皇后。父皇，你说的是真的吗？阿欢当真跟我母后很像。朕说的是真的，弹琴的时候像极了。阿欢，这还没问你，你怎么会这首《凤丽九天》？这首曲子是元皇后所作。原来这曲子是元后娘娘所作，这是孙女在王府的书房里捡到的曲子，一见到就十分喜欢，便默默记了下来。看来孙女跟皇祖母还真是有缘呢。我既然知道自己长得像元后，自然要提前了解元后的喜好，唯有如此，才能打继后和东宫一个措手不及。好孩子，看来你能被寻回，这都是天意呀。这是元后在天有灵，才保佑你回到朕和秦王的身边呐。那以后孙女就代替皇祖母，永远陪伴您和父王。凭什么宋时欢什么事都没有，还被皇祖父看到了他现在的容貌？以后我在皇祖父心里的位置更不如他了。哼！哦，对了，皇祖父，孙女突然想起来一件事情，想问问太子妃娘娘和夕颜妹妹。什么事？这是胭脂，这是方才孙女在花园里赏花的时候，太子妃娘娘送给我的。太子妃，你什么意思啊？你又想跟本王抢女儿啊？母妃送姐姐东西，有何不可？回皇祖父，太子妃娘娘送孙女礼物，孙女当然是很高兴的。可是我当时想看看胭脂上脸的颜色的时候，让迎春试了一下，谁知这上面怎么都是红疹啊？我也想问问太子妃娘娘，为何你送的东西用了后皮肤会溃烂过敏？难道是这胭脂有问题？方明剑，阿欢是儿臣10月怀胎生下来的孩子，我作为他的生母，怎么可能去害他？这红疹你怎么解释呢？皇祖父，这还用问吗？当然是因为姐姐记恨母妃，记恨东宫，为此才出此下策陷害我们。姐姐，你这样的做法也太下作，太伤人心了吧？你少在这血口喷人啊！我说错了吗？大伯，该不会姐姐平日在府上你就是这么教导她的吧？难怪姐姐冷血无情，一个养不熟的白眼狼。夕颜言辞凿凿，真是令人佩服。可我有一事不明，刚才我带着纱巾的时候，你似乎已经猜到我的脸已经毁容了，还说我可能得了什么脏病，而且你急不可耐地拽下我的纱巾，更是掩饰不住的意外。当时皇祖父就在跟前，可是亲眼目睹了。皇祖父，他污蔑我！夕颜，你当朕是傻子吗？你给我回去，把女则女戒好好的抄10遍，如果再有下次，这一定叫人用刑了。皇祖父，您消消气，今天的事情可能是我误会了，另有隐情呢。能有什么隐情？我以为夕颜在东宫好生教养，本该是个好的，现在看来怕是宠坏啊。就是，阿欢，别替他说话。我也是在担心，这个胭脂本身就有问题。怎么可能呢？皇祖父，夕颜妹妹说的也有道理。阿欢，你怎么回事？你怎么还对她说话？父王，这胭脂盒上写着红之阁3个字，我瞧着怎么有些眼熟呢？红之阁，
那是我们王府的铺子呀。你还知道这是王府的铺子呀？这几年账面上一片亏空，我如果再不想办法帮你管管，就亏大了。是吗？既然是王府的铺子，皇祖父，我担心是误会夕颜妹妹，更担心铺子有什么问题，会伤害其他百姓。要不然您派人跟孙女去看铺子，查清楚，这样我们都能放心了。也好。吴奇，跟他们一块儿去吧。是，老奴领旨。阿欢，这葫芦里卖什么药啊？父王，你等下就知道了。哎，夕颜，哥今日好不容易带你出宫，开心点啊！大哥，我被宋世欢搞得这么惨，还被皇祖父责罚抄书，我脸面都丢尽了，哪能开心得起来啊？一次不行，还有下次，机会多的是。你若是闷闷不乐，可就不漂亮了。你看，前面就是红之阁，喜欢什么尽管挑。我让掌柜给你留了些好东西，都是外人看不到的。那不是宋延征和宋希言吗？他们怎么也来逛咱家的铺子了？我正想着怎么找东宫麻烦呢，他们竟主动送上门，真是老天爷都在帮我。哎，郡主啊，这个，还有这一排，我全都要了。哎，好嘞。郡主，东西都装好了。您大驾光临，以后若是有什么需要，尽管吩咐小的。大哥，买好了，我们走吧。好。夕颜侄女儿，是不是忘了什么事？大伯，你为何在此？我只是和大哥一起出来闲逛罢了，这你也要管？闲逛我管不着，但你买东西不能是谁交给你的？这是常家的铺子，大伯，好像跟你没什么关系吧？常家的铺子，告诉宋希言，这铺子到底是谁的？这不是秦王殿下吗？就算您是王爷，也不能随便动手打人吧？而且刚才这位姑娘都已经说了，这是常家的铺子，关您秦王府什么事儿啊？大伯，你这样闹事，若是皇祖父知道了，定要治罪的。说的没错。父王，您不是说要带我来看看王府的铺子吗？王府的铺子，这铺子到底是谁家的呀？你胡说！这掌柜的是常家的人，这铺子是我舅母常夫人的，怎么就成你们王府的铺子了？常家可是我母妃的母家，我拿自己家外祖家的东西，谁也敢拦着？今日就算是我把店里都搬空了，你们也休想阻止！夕颜，小声些。大哥，怕什么呀？这本来就是我们自己家的东西，这些年我们买自己家的东西何曾付过钱？哪里轮得到他们秦王府的人指手画脚？哦，原来东宫这些年在红之阁买东西从未付过钱，难怪这红之阁看着生意好，但我们王府的账面上却一直亏空呢。哼，好你个吃里扒外的东西！你拿我的钱去接近东宫，你好大的胆子！大伯，你不要无理取闹了，你们父女俩一唱一和，真把这当自己的东西了，真是没脸没皮。我看这样吧，不如让人去把常夫人请来，当面说清楚，常夫人可是京城有名的大善人，总不至于用别人的银子做善事。叫就叫，等我舅母来了，丢脸的可是你。宋世欢，这么多人看着呢，此事不如我们就回宫处理，这事闹大了，对大家都不好。父王，颜征哥哥这说的是什么意思啊？我好像没听懂。他呀，心虚了呗。来人，让周围人都散开！啊，皇孙殿下，这是作甚？红之阁每日客人多得数不胜数，这不仅要给我们秦王府一个交代，也要给百姓们一个交代，得让百姓们知道他们的银子到底到了谁呢？
是不是啊？这说的倒是，我们可都是红之阁的老客户了，今天怎么说也要知道老板是谁吧？常夫人到。这是怎么了？大家都聚在铺子里。舅母，你来的正好，你来告诉宋时欢和大伯，这铺子都是你的，他们竟然在别人的地盘这么闹事，得把他们赶出去。常夫人，你说这铺子到底是谁的？这铺子确实是我代为管理的。怎么样？大家都听到了吧？代为管理是什么意思啊？常夫人，我再问你一遍，你确定这铺子你是老板？我劝你想清楚再说，毕竟这铺子的归属权在谁的手里，官府可是有备案的。这种事如果乱说的话，是要被抓去官府审问的。你吓唬谁呢？要抓也是抓你们，把别人的东西说成是自己的，不要脸。舅母，今日店里这么多人，要是说不是我们的，传出去对东宫不利，你要想清楚。这铺子就是常家的，大家都听到了吧？这铺子是常家的，不是他们秦王府的。可是这对秦王父女却想要鸠占鹊巢，太过分了。哎呀，我就说嘛，这东宫的郡主还有皇孙殿下，怎么可能买了东西不给钱呢？而且这常家一向都是出手阔绰，这些年做的善事，那可都是名声在外的。原来这都是秦王府找的麻烦。常夫人，我和父王已经给过你机会了，既然你不珍惜，那就不能怪我们不留情面了。郡主，你这话是何意啊？父王，我们请吴公公进来。吴公公到。吴公公，你怎么来了？老奴奉皇上之命，来陪秦王殿下和福安郡主查看这铺子的情况，没想到却听到了这些个骇人听闻的事。吴公公，既然你都听到了，就该将这件事情原封不动地告诉皇祖父，他们这么针对常家和东宫，须得重罚。老奴愚钝，不知秦王和福安郡主怎么针对东宫和常家呢？他们想抢我们的铺子，还不算针对吗？常夫人，这铺子是常家的吗？常夫人，不是。怎么样？大家都听到了吧？舅母说了。等一下，舅母，你说错了吧？你刚才不是说这铺子就是常家的吗？福运郡主有所不知，这红之阁是先皇后娘娘的陪嫁，秦王殿下开府之时就给了秦王，只是这么多年王爷一直不曾来看过而已。我的天哪，原来这间铺子真的是秦王府的。那这东宫的人和常家的人怎么好意思把别人的东西当成自己的东西啊？要脸啊！这还理直气壮的。你胡说，这不可能。老奴是大内总管，怎能胡说？郡主若是不信，可以去官府询问，一问便知。可我分明看见这铺子的盈利都送去了常家呀。哦，原来我们王府亏空的银子都被送到常家去了。常夫人真是好算计啊！你真不愧是京城有名的大善人。郡主误会了，是福云郡主，她看错了。当年皇后娘娘担心秦王殿下不会打理铺面，就提议说常家经商有道，可以从常家雇伙计帮着打理，却没想到这么多年过去了，这铺面的老板都易主了。吴公公，不是这样的，都是这个掌柜的不懂事，连东家是谁都分不清楚了。我一定好好的教训他，让他给秦王殿下和福安郡主赔罪。大伯，这件事情我们一定会调查清楚，不如今天就先让他们散了，这件事我们回头再说。何必之后，现在就能查清楚。吴公公，烦请您多留一会儿，我倒要看看红之阁这些年到底贪摸我们秦王府多少银子。今天的事情你就是故意的。妹妹为何倒打一耙呀？
不是你亲口承认这些年买东西从未付过1分钱，真把别人的东西当成自己的了，真是没脸没皮啊！现在被拆穿了，你就不乐意了？你个贱人！宋希言，看来父皇给你的女戒，你还没有看仔细，竟敢当着本王的面辱骂姐妹！这福苑郡主原来是这样的人啊！看来这些年在外面的美名都是浪得虚名啊！这些东西我不要了，大哥，我们走。父王，我们王府就这一间铺子吗？这个应该不止一间铺子。父皇改日让人给你列个单子，好好看看。太好了，那我明日就换一家去，1天去1个。好。常夫人，你意下如何呀？常夫人，常夫人！哎呦，怎么晕倒了？看看你出的馊主意，非要用胭脂去害宋时欢，让他注意到了红纸阁不说，你还在红纸阁里大放厥词，闹得老百姓都知道东宫贪得无厌，把秦王府的东西占为己有。不是皇祖母说不能留着宋时欢那张脸，我才想办法对付他。你还委屈上了？你是为了我，还是为了你自己啊？母后您消消气，言儿他还小，您就别骂他了。皇上说了，常家占有秦王府的钱，必须1分不少的还回去。可我已经问过大嫂了，这些年除了做善事，就是给东宫铺路，所剩的银子不多了。那就想办法去凑，一定要把钱1分不少的还给秦王府，否则这把火就别想灭下去。是啊，儿臣知道了。这么多钱，郡主，奴婢从小到大都没有见过这么多金子。这还只是红之阁1年的盈利，咱们王府那么多铺子，堆起来的金子，连整个屋子都放不下。父王，你好富有啊！那是当然了，这些东西以后父皇都给你。父王，常家拿着咱们的银钱做善事，算什么善人？咱们拿着自己的钱做善事，才是真正的善人。那你的意思是？反正以后咱们会有很多很多的钱，不如父王进宫告诉皇祖父，红之阁每年的盈利都愿意拿出来给各地的灾民。当初如果阿欢也能遇到这么好的人，就不会吃不饱饭了。还是阿欢善良，父皇这就进宫去。常家可是东宫的靠山，我偏要把常夫人一点一点从大善人的位置上拉下来。父皇，您是不知道啊，阿欢就是想帮那些灾民，因为阿欢小时候没人帮他，受了太多苦。那么高的金山，阿欢想都不想就要把红之阁每年的利润都捐给灾民。不愧是朕的孙女啊！父皇，您呢？找个时间去我府上搬金子去吧。难得你有这么大方的时候啊！如果能让阿欢这么大的孩子都能吃得饱饭，就算是把我全部，我1半的家财都捐出去，我也毫不犹豫。为君者要能把百姓放在心里。朕这4个儿子里，只有秦王有一颗慷慨济世的心。金子朕就不搬了，你要想做善事，就以你秦王府的名义就行。也好，那我们也开粥棚，给那些吃不饱饭的人吃粥喝。还有一件事情，近来户部尚书告老，户部缺一个主事的官员，就由你先顶上，替朕管理户部吧。没问题啊，我现在经历铺子被占一事，会算账多了。来，多谢王爷，居然还给我们提供肉粥，您可真是大好人呐！不客气，不客气，喝完再来啊！大好人，大好人啊！来，自从郡主来到咱们王府，王爷跟从前真的判若两人了。郡主，你可真是我们王府的福星啊！福星？
自我回宫之后，东宫的人一直视我是个灾星，还是第一次有人说我是福星呢。说实话，我都不习惯了。阿欢，你就是福星，在本王眼里，你就是本王最大的福星。我有父王也是好福气。如今常家自身难保，再也没有能力继续施州行善了。常家霸占秦王府产业的事情也闹得沸沸扬扬，就连东宫都被涉及。这一幕确实太过碍眼了。要是能让秦王府名声扫地就好了。你说什么？秦王府在外面建粮草、设粥棚？是啊，秦王还把您之前的白粥换成了肉粥。现如今外面人人都说秦王才是真正的善人，而您只是伪善。秦王那个纨绔也配被称为善人？我苦心经营这么多年的名声，竟是为他人做了嫁衣。舅母，若您平白咽下这口气，那日后在整个大齐都抬不起头了。夕颜，那你说我该怎么办？舅母施粥多年，在京城人脉遍布，现如今给秦王供应肉粥的那些人当中，一定有一些是您的旧识吧？这个是自然。若是秦王供应的肉粥出了问题，喝死了人，那他这些天积攒的好名声就不复存在了，甚至会被百姓群起围攻，那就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了。您说是不是啊？慢慢来啊，每个人都有。王爷真是个大好人，大善人呐，大善人。父王，大家都在夸赞你呢，只怕过不了多久，你的名气会比东宫还好。那是自然，本王那肯定。哎，大家都快别喝这粥了，王五喝了之后死了。什么？王五喝了之后死了。你别胡说八道啊！我连续吃了好几日了，都没什么问题啊。肚子好疼啊！没事吧？没事吧？这是怎么了？他没气儿了！秦王府的粥又喝死人了！秦王府给我们喝有毒的粥，真是太过分了！太过分了！我之前还夸赞秦王是个好人，现在看来简直就是畜生，草菅人命啊！不是这样的，我们好心给你施粥，这怎么会下毒呢？肯定是误会啊！人都被毒死了，你说是误会？对呀，今天必须给我们大家一个交代！给个交代！现在出了人命，我们要报官！怎么会这样呢？都是真金白银买回来的粮食，怎么可能会闹出人命呢？这人命的背后，定有人在推波助澜。迎春，快取一碗粥，尽快送入宫里，请梅太医跟你一起查看，务必找到问题出在哪儿。是。嬷嬷，先将粥棚收起来，在问题查清楚之前，不要再让人喝粥了。是。是皇后还是宋希言他？宋时欢，这一次你父王又倒霉了，我看你拿什么跟我比？温马肉？是啊，太医院查出粥里掺杂了带有瘟病的马肉，人吃多了自然有性命之忧。可我们分明花重金采买新鲜的肉，怎么会变成瘟马呢？或许是采买的人动了手脚。我们在城中多处都搭建了粥棚，参与采买的人数更是繁多，就算一个个审问都要费不少力气的。王爷已经被宫中侍卫带走了，还不知何时能回来。不管有多难，我一定要救出父王。有事启奏，无事退朝。启禀皇上，臣有奏，臣要弹劾秦王无德，竟在粥里掺杂带有瘟病的马肉，戕害百姓。臣也要弹劾秦王沽名钓誉，为了名声不顾百姓性命。臣要弹劾秦王治下不严，事端频出。臣等求皇上立刻将秦王押入诏狱，严肃处置。望皇上秉公惩处。哼，朕问你们，这带瘟病的马肉是怎么到粥里的？你们谁去查了？这事情的始末都分不清，还让朕处置？处置谁？处置你们这群尸位素餐的饭桶吗？皇上，臣认为以秦王的心性，断然不会故意往肉粥里掺杂带有瘟病的马肉之事。你继续说。
以老臣之见，有可能是被人陷害。沈太傅是调查过此事吗？本宫听说太傅昨日还感染风寒，竟还有精力去管秦王的事。秦王乃元后嫡子，心性善良正直，岂能做出自掘坟墓的事情？明摆着就是被奸人陷害。太傅大人还是这样自视清高，昔日秦王纨绔之名天下皆知，你难道忘了吗？皇上，臣自请彻查此事。父皇，此事现在在宫外闹得沸沸扬扬，百姓对大哥的怨气已经转移至整个皇家，如现在不处置，恐怕会伤了民心呢。太子，你有何高见？我建议让大哥在诏狱里先待一些时日，让百姓们先看到父皇的态度，待沈太傅查明真相后，自会还大哥一个清白。只要宋玉进了诏狱，我就有办法让他有进无回。不可！皇上，请给臣7日时间，臣若不能查出真相，到时候臣愿和秦王一起被关进诏狱，请皇上恩准。准了，就依太傅所言，退朝。哎呀，父皇，才安生几天呢，就捅了这么大娄子，你就不能长点心吗？这么容易就被人算计了？那还有没有人再出事啊？哎呀，都是我不好，好心办坏事。那昨天都死了2个人了。好了，你也不用太担心了。这几日你就老实在紫宸殿待着，太傅会替你查明真相的。阿欢还在府中等我呢。你要真担心阿欢，你就在这老实待着。郡主，外面情况怎么样了？闹事的百姓已经把我们王府大门给围了，若非侍卫死守，他们就要冲进来了。作孽呀！郡主，这可怎么办呢？冷静一点。现在父王待在紫宸殿里，有皇祖父护着，不会有事的。我现在必须要见沈太傅一面。可你现在出不去呀。嬷嬷，你替我找一件丫鬟的衣裳。是。哎呀，郡主，你怎么亲自来了？这个时候保证你安全才是最重要的。沈太傅，愿由您自己的安危替我父王争取到7天的时间，我更不能坐以待毙。沈太傅，我来是想把秦王府最近发生的事情同你说清楚。若是太傅大人信我，请直接从常家开始查起。这名单上面是之前常夫人在施州的时候也做过帮手的，他们的嫌疑最大。我相信郡主，郡主的这份名单可是帮了大忙了。郡主，这2天又有6人因食了肉粥而丧命，如今连沈太傅的府上都被人给围住了。宫里可有消息？奴婢只知道这几日早朝弹劾王爷的折子越来越多，皇上是顶着压力才把王爷留在了紫宸殿。此时皇祖父也无法派人驱散人群，若是做了，反而对父王不利，连沈家门外都被围住。看来背后之人是不想让沈太傅在7日内查出真相。那现在怎么办？我不能让其得逞。迎春，你去熬几锅浓浓的白粥，我要亲自在王府门口施粥。郡主，万万不可呀！您若是出现，那些百姓拿您出气。听我的，去准备。是。这是不是毒粥啊？就是啊，你们王府的粥毒死过人，谁敢喝你们的粥？对呀，就是是吧？啊！你们秦王府是不是想继续害死我们？诸位，请听我说，秦王府不屑于做那些阴损之事。沈太傅正在彻查此事，我怕大家不放心，特意让人熬了米粥，里面没有添加任何肉糜。真的假的？你要不要？真的假的？会是知道那他这哦，结合了。
他真喝了呀！这粥竟然真的没有问题。这粥没有任何问题，你们自己看。我们也。小姑娘，饿了吗？白粥啊，这个。来，给你盛一大碗。怎么样？我比你们更迫切的想知道肉粥为何出了问题，但请大家放心，秦王府绝非故意伤害大家的性命。凡是因肉粥而丧命的，秦王府会将其安葬。若有亲人，则可来秦王府领取抚恤金。大家不要着急，7日之期还有5日，我们定会给大家一个交代的。是啊，没想到这郡主小小年纪竟如此有担当，莫非真是我们误会秦王府了？我们排队吧。是啊。不管发生什么事情，大家请先排队，把肚子吃饱，吃饱了饭才有力气维权，才有力气活下去。是啊，我们得活下去。排队吧，排队。今天的粥里还有肉。对，我们排队。小姑娘，去告诉沈家能来的人都来这里喝粥。谢谢。谢谢。娘，有粥了。谢谢郡主。郡主，您的办法真是奏效，沈家门前这些闹事的人都疏散开，来我们这里了。那就好。郡主，要不让老奴来吧？您亲自施粥，都已经几个时辰了，一定累坏了。无妨，我要亲自施粥，方能彰显王府的诚意。只要我能救出父王，比什么都重要。什么？人全都散了？怎么可能？那些人都恨不得把宋玉杀了。是福安郡主亲自在府门外施粥，人们便散了。那个孩子聪慧似妖。那孩子对东宫满腔怨恨，他不会愿意再回东宫。这次机会得来不易，绝不能轻易让宋玉把自己摘干净。听说明日沈明文要出京调查此事。正是。安排些死士，在路上设下埋伏，若是有机会，可以直接取沈明文的性命。是。郡主怎么还不睡？明日沈太傅便要出京调查，虽说已经做了万全的准备，可我这心里还是忐忑不安。我想进宫见皇祖父一面。郡主，如今百官的眼睛都盯着王府，我们没办法贸然进宫。若我们有必须进宫的理由呢？嬷嬷，你派人去柴房放一把火，就说秦王府走水。我因过度惊惧，真开始满口胡言乱语，必须立刻进宫看太医。是，老奴这就去办。阿欢，听说王府走水了，你没事吧？没受伤吧？父王，我没事，就是见不到您，心里记挂。怎么不见阿欢记挂朕呢？皇祖父，孙女一半记挂父王，一半记挂皇祖父。皇祖父最近清瘦了许多，都是父王不好，害着您跟着操心了。你呀，你让朕说你什么好呢？就不能让府上的小厮帮你施粥吗？皇祖父，孙女是皇家郡主，遇到事情就得敢站出来，这样百姓们才信任我们秦王府。好魄力！说吧，你想出这个鬼点子进宫，到底有何事啊？孙女想请皇祖父让沈萧沈大人明日暗中保护沈太傅。沈太傅为了父王舍身入局，孙女害怕他出事。好，快请起。
至于你。吴起，传令下去，让禁卫军跟着，确保太傅的安全。奴才这就去安排。舅母，该扫尾的都扫尾了吧？整个大齐有温马的地方不止平州一处，全查一遍得花费1个月不止。且平州温马有数百头，尸体都被埋在土里，而我们只用了其中2头，还特地杀死了2头好马，埋到原地。那办事的人呢？办事的是我娘家家仆，出事之后我就将人送去平州了。沈明文想找到人，没那么容易。那就好。谢谢郡主。听说郡主亲自施粥，让人心生敬佩。我也来陪郡主一起施粥，也能让郡主少些劳累。真不愧是京中有名的大善人呐！这个时候也愿意来帮秦王府一把。是呀，大善人呐！正好京城去平州路途险峻，我正因为担心沈太傅而心神不宁呢。平州？什么平州？常夫人，你不知道啊？不对啊。平州不是常夫人您的娘家吗？怎么可能？国土辽阔，他们怎么会一下子就锁定平州？迎春，去扶一扶常夫人，我看她有些站不稳。是。不用了，我突然想起来，我府上还有一些事情，我改日再来。迎春，去搭把手，把常夫人先扶进王府歇息。是。不，我要回府，我要回府。常夫人，我们郡主说了，您是在我们王府门口摔倒的，必须得请大夫看过了，确认您无碍了再送您回府。完了，全完了！来，太傅，此人名叫许三，是常夫人娘家的亲戚。之前常夫人在京城试卖粥的时候，他就负责采买，后来跟秦王府负责采买的人也混熟了，没少去秦王府的粥棚转悠。放开我！不知道你们在说什么，放开我！等你进了牢狱，我看你还会不会嘴硬。把他带回去，我们立刻进京。是。走。你们是什么人？你们是谁？我等奉主上命令来取你性命。主上？谁是你们的主上？这就不是沈太傅该知道的事情了吧？上！太好了，是禁卫军。皇上，沈太傅回来了，正在外头求见您。快宣！宣沈太傅。参拜皇上。太傅，肉粥的事情查得怎么样了？回皇上，臣已经查明真相，在背后动手脚的是平州屈家，也就是常夫人的娘家。果然是他们！当初因为铺子的事情，他们就对本王怀恨在心，没有想到这次竟残害百姓来陷害本王。若非皇上暗中派了禁卫军，老臣这次恐怕就要死在平州了。禁卫军一查实，动手之人就是东宫暗卫。这次多亏了阿欢，连夜进宫提醒朕了。多谢郡主。是我要多谢沈太傅，拼死查证才是。来人，选常夫人进宫，还有太子太子妃，都给我滚过来！父皇，儿臣有罪，儿臣不该因为太子妃是常家之人，而试图偏袒常家，请父皇责罚。皇上，求您饶了太子这一回吧，他也是关心则乱，一时糊涂啊。好一招知错就改，把水搅浑，然后淡化东宫的罪责。为了包庇常家，就对忠臣之后动手，隐藏真相让本王蒙冤，所以在你心里，常家
比顾将军、比本王都重要，比父皇也重要，是不是？大哥，孤从未这样说过。而你就是这么做的。君子论迹不论心，还是说堂堂一国太子，竟然是个小人？大哥，你莫要含血喷人！没想到父王竟也会有这么能言善辩的一天，真叫人欣慰啊！你险些让本王获罪入狱，如今你却说我含血喷人，真是天大的笑话！儿臣恳请父王严惩不贷。常侍，设计皇嗣，其罪当诛，查抄常家所有家产，3代以内，统统秋后问斩。不要啊，皇上，求您放过臣妇的孩子，臣妇甘愿接受任何惩罚。秦王也是朕的孩子，你算计朕的孩子，还想让朕从轻处置？是他，这一切都是福云郡主教唆我做的，他才是罪魁祸首。皇祖父，我没有，舅母她是魔怔了才会血口喷人。是啊，皇祖父，西安还小，怎么可能那么心狠？这一切分明是常家的过错，凭什么拉我们东宫下水？拉你们东宫下水？这些年常家替你们东宫做了多少脏事，你们敢让皇上知道吗？大嫂，你不要胡说！我呸！常家都要灭门了，我还有什么不敢说的？之前秦王怪罪常家侵占了王府的店铺，可那是谁的主意？那些钱又大部分去了哪里？皇后娘娘和太子殿下心知肚明。你给我闭嘴！我偏要说。还有上次，你们让我在外散布宋时欢的谣言，说他欺凌弱小、偷盗行窃。后来眼看着抹黑不成，又杀人灭口，怕被查到。我看你是魔怔了。我哪比得过皇后娘娘你呀？当初我们常家根本不想把妹妹嫁给太子，是你舍弃了秦王和宫女私通，败坏了他的名声，我们才不得不选择了太子。这件事，皇上您还蒙在鼓里吧？原来是你，是你陷害秦王的。不是这样的，不是这样的，这个女人她疯了，她的话你不能信啊！父皇，那些事情不是儿臣做的，儿臣冤枉。冤枉！你还冤枉！殿下，就你们俩，简直如出一辙，心狠手辣。就你们这样，怎配为一国之母，为国之储君？来人，传朕旨意，朕要废后，废太子。皇上，皇上，你不可以这么对我跟太子啊！若是姐姐在天之灵，也不愿看到您对她的至亲如此狠心啊！皇上，阿欢，你哭什么？皇祖父，阿欢心里难受。祖母仙逝的时候，父王还不到2岁。祖母的事情，父王只能从旁人嘴里听到。可父王明明是祖母唯一的孩子，若祖母还在世的话，看到父王被人算计，变得声名狼藉，祖母心里该有多难过。没错，你怎么还敢提及元后？她是你的亲姐姐，秦王是你的亲外甥，居然用宫女算计秦王，你简直该死！父皇，儿臣可是储君呀！你若是将儿臣废了，定会朝野震荡的。你还没当上皇帝呢，你以为就没人取代你吗？别忘了，朕还有个嫡长子。秦王无论从人品和德行，都远远在你之上。朕要立秦王为太子。父王，那女儿就恭喜你当太子了。你不是说当年大师给你腹中的孩子批命，说过西颜才是福星吗？那为什么宋时欢去了秦王府之后，大哥的运气就那么好，现在甚至取代了我成为太子？我也不知道啊，当年西颜的运气就是比时欢要好，不然也不会被掳走的人是宋时欢呀。那要是我们搞错了呢？不会吧，我这就让人把大师请进宫，再问个清楚。贫僧见过殿下，娘娘。大师，你还记得本宫生产之前让你给我肚子里的孩子补过命吗？事关皇室，贫僧自然记得。那一胎，本宫一共生了2个女儿，一个一直留在本宫旁边，一个一出生便被别人掳走，今年才回宫。大师，求您帮本宫看一看，这2个孩子到底哪个是福星？福星之兆，并非显于顺遂之途，反而是经历人间至苦，
淬炼心性，方能积攒福荫。你的意思是，那个福星实则是从小被掳走的孩子？正是。怎么可能？我们一开始就错了，全错了。我竟然拱手把福星送到了秦王府。殿下，不可能，这不是真的，那个臭和尚一定是在胡说。夕颜，你怎么了？大哥，你帮帮我，能帮我的人就只有你了。你想让我怎么做？让你帮我杀了宋时焕，只有他死了，东宫才能安宁。大哥，父王被摄夺太子之位，皆是因他而起，他不死，我们都别想好过。我知道了，我会想办法除掉那个祸害。娘娘怎么来了？阿欢，我能单独和你聊聊吗？我亲手做了杏仁露给你。你放心，没毒的。这杏仁露是苦的。怎么会啊？明明就是甜的呀。就是苦的，这杏仁露不合我胃口。无妨，这杏仁露是我母亲教的，你哥哥和妹妹都爱喝，我本以为你会喜欢的。看来我注定不是你的孩子。孩子，你是母亲10月怀胎生下来的，你这么说，母亲的心真的要碎了。若我没记错的话，生辰宴那日是娘娘你不要我，说我是灾星，说我不配碰宋希言的衣裳。不是的，你不是灾星，是母亲搞错了。孩子，你是娘的福星啊！怪不得，我说娘娘为什么突然间对我这么好，原来是冲着福星来的。不是你误会了，这个世上怎么会有不疼爱自己孩子的母亲？你和我一样，都爱看史书。我怀你的时候啊，就喜欢听人抚琴。如今你在琴艺上天赋极佳，你我之间血脉的牵绊，怎么能是你说不要就不要的呢？可是我不需要母亲，我现在有皇祖父和父王的庇护。娘娘，你我之间并无任何情分。若无他事，娘娘请回吧。所以你是不会原谅母亲的事吗？我永远都不会忘记东宫众人曾给过我怎样的伤害，那些痛像烙印般刻在我的骨血里，生生世世不能忘怀。所以我宋时焕绝不原谅，绝不原谅。今日我这儿还真是热闹，走了一个又来一个。皇孙殿下来我这做甚？阿欢，大哥是来跟你道歉的。道歉？从前我因为夕颜的关系对你十分冷淡，多次伤害了你，到今天我才发现，原来你才是我们东宫的福星。大哥知道错了，我保证以后再也不那样对你了，你就原谅大哥好不好？宋元征这个人跟太子妃可不一样，上一世我深知他有多阴险恶毒，他绝不会真心跟我道歉，定是另有所图。我懒得跟你计较，往后我们井水不犯河水最好。那怎么能行？你是我妹妹，我这个做兄长的理应弥补你。天气冷，夜里容易着凉，你身子本来就不好，这是我特意为你准备的暖炉，如果不够，大哥还可以再给你备些。这炉底的夹层内填满了磷粉，一点即燃。上一世我就险些被他们活活烧死。听闻你夜里总寒冷，这暖炉就送给你取暖吧。
多谢大哥。哥哥，开门！妹妹，妹妹，开门啊！哥哥，开门，开门！宋延哲，这一次你还想故技重施吗？既然你找死，那我就成全你。这下宋时欢死定了。哎，这么着急走，不留下来看看火烧的旺不旺？福安郡主，你怎么在这儿？那房间里的人是谁？你看看到底是谁？怎么会这样？你觉得你为什么那么轻易的能混进本郡主的房间？那是因为我提前在等着瓮中捉鳖呢。说是谁指使你谋害郡主？没人指使，还敢狡辩！白天宋延征刚送我暖炉，夜里你就拿着火折子来我房间，真当本郡主查不出来吗？来人，禀告皇祖父，宋延征收买宫女，在我房间纵火，罪证确凿。皇祖父，孙儿冤枉。那个宫女都已经招了，还在那边撒谎，你就和你那个被废的父王一样，满嘴谎言，心肠歹毒。宋延征，竟敢想放火烧死我女儿！你想害她性命，本王绝不会放过你。阿欢，朕对宋延征已失望至极，再也不顾念祖孙之情了。你是谷主，你来处置吧。阿欢，我是你哥哥，放过我。我刚进宫那会儿，大哥极力想将我送去黄觉寺。既然大哥那么喜欢黄觉寺，不如余生就在那里度过吧。来人，放我出去！放我出去！放我出去！宋时欢，你个贱人，肯定是你诬陷我，才会让皇祖父把我关起来的。诬陷？宋延征已经全都承认，他要杀我，都是受了你的教唆，再加上你之前劣迹种种，皇祖父再难容忍你，才会关押你。你到底为什么处处都要和我作对？你敢打我！我这一巴掌是为了我前世你欺我辱我，还杀了我。你可知道那些年我是怎么过来的吗？前世？什么前世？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这一巴掌是为了我和我父王受到的诬陷和打压。我和我父王从未惹过任何人，而你却一次次挑起祸端。你不该死吗？疯了！我要杀了你！宋希言，你坏事做尽，天理难容。今日宋时欢就替天行道，让我送你去阴曹地府认罪。郡主，去告诉前太子和太子妃，就说福运郡主自知罪孽深重，畏罪自尽了。是。宋时欢，你看到了吗？
你为上一世的自己报仇了。坐下。不，父王，您正值壮年，身体康健，怎么能够早早下位呢？儿臣不同意。是啊，皇祖父，孙女知道你疼爱父王，可父王经验不足，还需磨砺，朝局还需您坐镇啊。哎，朕老了，临朝这么多年，朕也累了。这些日子我命你图治做得极好，朝臣们对你赞赏有加，江山交到你的手里，朕心里放心呐。父王，儿臣是真的不行啊！您再操劳些日子，这么大摊子扔给我不行啊！你母亲在世的时候，朕答应她要带她游山玩水，可是一坐上这龙椅，这一天都不能闲。现在正好我也闲下来了，朕要替她好好的看看这大好河山，你可不许阻止朕。可是没有可是了，朕虽然当上了太上皇，朕还要回来时常盯着你呢，最好给朕勤勉一些。要是朕发现你偷懒，朕一定回来揍你的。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朕承天命，欲疾多年，夙夜忧勤，难负万民之望。今年迈体衰，精力不济，而太子宋玉仁孝聪睿，德才兼备，可继大统，资遵祖制，顺应天心，禅位于太子宋玉，继皇帝位。朕位居太上皇，以颐养天年，内外文武百官当同心辅佐新君，共襄盛治，以安社稷，布告天下，贤使闻之，钦此。拜。臣等拜见新皇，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众卿平身。恭喜父王！朕也要恭喜阿欢成为长公主。那不知我朝最尊贵的长公主想要什么晋升之礼呢？我要红之阁最新款的胭脂。好，父皇给你买。恭送皇上，恭送长公主。